Hello， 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翔哥。不知道大家今年许愿望的时候有没有跟我一样许到每天早上八点钟之前起床这样的一个愿望？其实不应该是愿望了，只是对自己一个健康生活第一步的一个目标。每天我都说我第二天早上要八点钟起床，但是每天第二天最少都要睡到十点，而且现在又是冬天，真的是太难起床了。所以呢，我决定要给自己上一个闹钟，在每天十二点钟之前睡觉，第二天通过闹钟的帮助就可以在八点钟之前起床。但是你们也知道，一般往往普通的闹钟是根本没有起什么作用的。所以呢，要达成这个目标，想了一个非常妙计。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一个闹钟，它会这样的左右旋转，然后还可以前后的走，然后又可以上下的旋转。只要闹铃一开始响，它就会左右左右的旋转，然后又到处到处的跑，然后你必须要下床捡起它来，按钮给它按掉，它才会停。早上我们起来很被动的情况下，你在地上爬来爬去，爬来爬去抓这个东西的时候，你就已经清醒了。登录第3:58，按 A 这个键就可以设置闹钟。3:59，不是说会跑吗？不好意思各位，懒睡时间有1分钟，开启了懒睡它就不会跑。现在我们再设一下，什么意思呢？这个闹钟真的厉害了，一打开完全关不上，真的可以让人起床哦。之前是屏幕有显示，你只要按一下它就会停，现在屏幕也不显示了，随便你怎么按。哇，你这个闹钟真的是，对于人的惰性，一个闹钟肯定是叫不起懒惰的你们。所以呢，聪明的我又买了10个回来，开枪吧！OK， 现在10个闹钟已经全部设置好了，老板。还没设置好，设一下时间啊，先把闹钟时间全部设为一致的，我再把时间全部设为同一个时间，待会儿闹钟时间一到他们就会一起响。如果一个一个设的话，那么它可能会有一些偏差，但是前后可能偏差不到1分钟左右的时间。现在误差不会超过1分钟，时间一到就开始准备接受被闹钟支配的恐惧。现在关都关不掉，哇，你这闹钟厉害了，关闹钟必须扣电池，其实会跑，简直就是令人抓狂。